放开我！放开,我放开！小可爱，真可爱，听话，我抱抱你呀。方言，出来！<laughs> 石总，您回来了呀？不知今天您想吃点什么呢？我们有川鲁粤。 泰国菜、法国菜、意大利菜，还有红酒、咖啡、铁观音、可乐、雪碧、喝牛奶，<laughs> 还挺押韵。啊<对>。对，你是不是捅什么娄子了呀、啊？没有，真没有。如果你们有什么事儿的话，我就先进去了。啊。等一下，你肯定是带人回来了，罚款。没有，我没有带人回来。 嗯，那你在藏什么呢？开门，不开。开门，不开。开门，不开。不开，不开，不,不开，不开，不开。 ฮู้ <Ooh. S 2> <c oughs> 解释一下吧。嗯，啊，石总，这是我鸟。我什么？我鸟。这这鹅呀、啊，名如其。没有让你解释它到底是鸟还是鹅，我是让你解释一下它为什么会出现在我的家里。嗯、呃、是这样的，伟林呢？ 为了帮我体验狐神的角色，然后呢，他就突然同城快递把他寄了过来，然后我就收下了，然后就这样了。哼，体验角色，对着鹅眼。嗯，因为狐神被封印之后，他就是一个家鹅的形态啊。那演天蓬元帅是不是要对着猪眼？应该也可以。送走。 石总，你看他这么可爱，又那么无助。他无助。石总，你看他多安静啊，安安静静的，白白净净的，憨态可掬的样子多好呀。 给他一个机会嘛！再说，他是为了帮我体验角色的，他能帮我找到人物，他找到人物，我就找到人物，找到人物，作品就会更加的好看，肯定会的。我最后跟你说一次，立刻把他送走。再给一个机会嘛！还有呼吸，对不起。 孤零零的，不过你放心啊，就算流落街头，我也不会把你丢下的。我们鹅在人，在鹅亡人可以在、啊。吓死我了！难道我们就这么过一个晚上吗？我娘，哎呀，这可不,不行。 天哪，方言姐姐，你说在这个美丽的屋子里住的是谁呢？哦，亲爱的蜗鸟，我猜住在这么美丽房子里的人，一定是一个大方、善良、既英俊又潇洒的男主人啊。那可是方言姐姐，如果他看到我们两个人现在孤苦伶仃的样子，你说他会不会愿意收留我们呢？我觉得你说的对。哦，听啊。 北风呼呼的吹，呼。如果他听到他的虎神正在门口瑟瑟发抖的话，他还能够安心的待着，不打开那扇门吗？ 说完呢？他不会又被吓到吧？你别走，我害怕。灯在哪里呀、啊啊？我鸟，其实呢，我们真的是不能怪石梦的，毕竟他也不知道我们就突然出现了呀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你,你是饿了吗？ 仅此一次，明天，我在人亡。我们，<laughs> 石总。 今天谢谢你收留我们，请收下这个苹果鹅，也谢谢你原谅我们的擅自闯入。我只是暂时收留你们一晚，其他的以后再议，这个就不用了。哎，等一下，我我有可以证明我们诚意的礼物，说说看。嗯，你可不可以先帮我拿一下？ 哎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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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之前呢，是我,我以为你是那种，但是今天我突然发现，其实你是一个宽宏大量的人，所以呢，我准备将这个喝了忘情水的小鹅重新交还给你。 仅此一次。遵命，遵命遵命。这个口琴，口琴是十一送我的。嗯，石总，没什么事的话，我就去照顾我鸟了。石总，谢谢你的收留。和贴身的。 你大小伙子还吃醋啊？你不是喜欢模型飞机吗？爸爸带你坐呀。好啊，我也要模型飞机。你也要模型飞机啊？你们要什么，爸爸都给你们做好不好啊？好。真乖。 又来！我娘，怎么又飞上去了？你这个坏人，你快下来！你摔到了怎么办呀、啊？你看你多危险啊！你快下来吧。你在干嘛？啊？师尊，我可以解释的，我真的可以解释的。别生气，别生气，是这样子的，我本来是想让舞鸟进来上个洗手间，但是他肯定是想这么豪华的厕所，那没想到他就飞到上面去了。 但是我猜你肯定没有从那个角度看过你们家洗手间吧？那等他下来，他跟你说一下。我真后悔把你们俩放进来，真的。我现在给你一分钟，连人带鹅，马上给我消失。你先别急，别急嘛，那总得让我把他哄下来吧。我鸟，你快下来啊！计时开始。我鸟。 我知道你是想帮我体验狐神的角色，感受那种俯瞰自己疆土国域的感觉。我已经明白了，现在已经杀青了，完结了，快，赶快下来！十秒。我问你啊，我告诉你啊，你要是再不下来的话，我就会把你变成一只光秃秃的鹅。你是不是害怕了？我知道你害怕了，你给我下来。行，那就罚款，带陌生鹅回家，罚款五千。啊。弄脏浴室，<我>五千。 现在还在上面不下来，你觉得我应该罚你多少？我想办法，我立刻想办法，我想办法，我想办法，这个这个这这这这个这个这个这。个这个这个这个 下来，站过去。要不我先帮你，石总，没关系，我可以。离我远点儿！我鸟啊，你乖啊，你让石总把你抓下来，然后你就会，你就。你 今天就要见到十一，我可不可以要一点十一的东西？啊、遵命、啊，遵命，遵命。这个口琴、嗯，口琴是十一送我的。 没想到这个鹅破坏力那么强，唉！我鸟，现在这鹅证物证俱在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大人，我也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是谁做的。哈、哦。你还太年轻了，我跟你说，在这个世界上有一种东西叫做脱毛膏，将这个东西轻轻地在你的羽毛上。 地上，你身上的羽毛就会一片一片的脱落，然后变成一只光秃秃的鸡。怎么样，怕了吧？<laughs> 是石么是石么指使我的。石、啊、么皇天不负苦心人，我终于找到了元凶。说，你有什么话要说的吗？怎么可能是我？我会干那么无聊的事吗？肯定是他自己越狱了。 是你吧？哎、啊，我娘我娘，你知道这个口琴对我来说有多重要吗？这可是十一的口琴啊！切，脑残粉。这是十一珍贵的东西，那我们做人呢，还是做恶呢，都要怀着一颗感恩的心嘛。那你现在，十一知道肯定会难过的。 罚你不许吃东西。啊，怎么办？哎，娜娜，下午开会的文件准备了吗？石总，气色不错呀，唇红齿白的，做保养了。说正事。啊，那个顾总回来了，在二楼会议室等你呢。顾总回来了。啊 石总，这活我干不了了。啊！开场画面植入卫生巾广告，这是给我开玩笑吗？一部电影的开头有多重要，这不用我多说了吧？那是观众对咱们电影的第一印象。现在倒好，你们让观众走进电影院，把灯关了，踏踏实实想看咱们电影，然后看见四个字“八度空间”，干嘛呢？这是？不要急，不要急。导演，你先别激动，稍等我一下，我去了解情况。坐一会儿，坐一会儿，坐一会儿。 八度空间什么我都没听过，就这么走了？了解情况去了？了解什么情？况？不是他了解情况，哎。